我们今天又来采茶了。梅茶，啊，我既不是张家界的梅茶推荐官，也不是张家界梅茶形象大使。说实话，就我一个养牛的来拍这个茶的话说，有点不搭边啊。但是我乐意，然后去推荐我们张家界的这个梅茶，不仅能够让自己挣点小钱，也能够让这个茶农通过我的手，把这个梅茶卖给全国各地的消费者，是吧？我觉得这是很有成就感的一件事情，对不对？对，看看我是不是采茶的标准？我采茶的标准就是越短越好，越短越好。我就只采这么长。这个是算几指了？这个是3指。这个是龙须啊，不是芽头啊。跟你们讲，龙须是什么？就是清明节以后这个普遍啊。你看一下，这个全部都有。龙须的产量会比较多一点。更高。芽头它不一样，你这过了那段时间以后就再也没有了。它这个叫芽朵，也叫芽尖。你看这个整片茶园几百亩，然后那边这个底下，那个底下上面好多叔叔阿姨在采茶。还这个上面这一片过去，那对面那边过去都有。这个地方很凉快，它这个平均的海拔在这个800米到1300米，然后你看这个微风一吹的时候，茶叶都在抖动，我感觉比我们下面要凉快多了。它这边比较凉快。没那么热啊。海拔比较高。对呀。山比较大。张家界是什么？你们刚开始说张家界，首先想到的是我们张家界的这个风景，奇凤3000，秀水800，我们张家界。然后第二张名片，那就是我们的这个张家界的梅茶了。对不对？对。我们今天把这个梅茶采了以后，拿回去炒一炒，好不好？要不然他们都说是发霉的茶啊，看到底是怎么来的。那天老奶奶告诉我是这样子采的，然后这只手把它提起来，这只手把它拿住，这个提一下，然后再掐住，提一下掐住，提一下，这样掐住，这样。对。说这个茶叶可以炒鸡蛋，跟香椿一样，也可以做凉拌着吃，还可以下火锅可以下火锅。用的最多的还是喝茶。对，用的最多的还是喝。这一块也还没采的哈。没采。你会不会唱那个6口茶？6口茶。喝你一口茶呀，问你一句话，你的那个爹妹子儿在家不在家？你喝茶就喝茶呀，拿来那朵花。我的那个爹妈谁他就不在家。我在家就好完了。走吧，够了。这个全部都是人工割的，它不是打的药。你看这个都是割的痕迹。哇，这个牛吃不得了了。长出来了。这个草好嫩。而且你看这都是割的嘛，你看到没有？茶园里面这个生态多好。我们这个叫什么？金线草，就是这个，我小时候就喝过这个。你看这个叫什么？就是跟我们的自己的家里面菜园是一样的，这个叫是满天星，像有点像香菜。就是满天星嘛，现在很难找到了。像这种的话叫猪梁藤，这个是小时候养猪的。小时候养猪，如果你有打药的话，那这个上面的肯定全部都没有，全部都给打掉了。他说今天有几10个人在采茶，但是看不到。大个茶园面积太宽了，你哪里看得到嘛？它这边有多少亩？这一片有300多亩。对面那个山，你看多漂亮。住在这个地方感觉很好。这边是茶农歇息的一个小房子，我们在那个小房子里面去看一下，好不好？好。带你们去房子里面看看。这个就是他们中午休息的地方，采茶、放茶，然后中午在这边休息，吃点饭，或者是睡一个小觉。哇，他们中午饭都是带过来。你看，
这个都是自己带着换嘛，这样的啊。换盒，这个里面也是换，你看这也等一下是换盒。阿姨来找不到，她说谁把我的饭给吃了？不会，我又不是长八竿儿。他们每一个人采的茶都会把它晾在这里这边要晾开。啊，晾开。如果不晾开的话，你这个时间一长，它这个就是会发烧。发烧了以后，你炒的时候它就炒不出那种白色的了，就是一定得把它摊开的，摊均匀了。从这边摊在这边。嗯，它这边山上说好几个这样的棚子。5个，整个茶园有这么5个休息的地方，就是采茶腾茶的地方。棚子还没有我们自己搭的那个山上住那个棚子搭的好哎，它这个要倒嘞，斜的要倒掉了感觉。那个雨裤的话都得是早上一大早来穿在身上，要不然的话有漏水。漏水很大。嗯，走。看到了吗？中国梅茶第一村啊，张家界长寿村。顾名思义，为什么叫长寿村？就是这边的人很长寿。因为什么？因为是梅茶第一村啊。这个丫头就是跟我们买的是一模一样的啊。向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个就是黄总，就是我们这个做这个茶的老板。黄总应该知道是吧？就是为什么我会选择你的这个生产的规模，还有包括你的月销量的这个单数，都不是很理想的。实际上，跟他们对比的话，你是没有任何的优势的。没优势。但是我选择你知道是什么原因吗？就是我一看你，就是一个干实事的人，而且看中你自己的那几百亩的茶园，看中你在这个行业里面摸爬滚打有几10年的时间，品质可以保证的。对，我就能放心，就是这样子的。一定要把这个品质要做好。对，这个品质绝对保证的。哦，能保证这个品质就行。我们把这个茶叶带回去自己炒。哦。我就不相信炒不好。炒得好吧？应该。炒得好。按你教我的方法，应该炒得好。没事，炒得。行。好，走。 600米后进入黄香湾隧道，前方隧道限速降低至80。我师傅看到云好漂亮。你若是那天上的云，可不可以给我风中一吻？可以呀。吴师傅把牛喂完了以后，接昨天的那个，准备炒茶了。看一下我们的这个茶啊，昨天拿回来的时候，这个茶叶因为晚上没有去炒，它现在这个上面已经被烧掉了。是什么烧的？它自己烧掉。有白霜了。啊，就已经有白霜了啊。所以这种的话，实际上是不合格的产品。它这个白霜是什么？就是你泡的时候，它这个跟平常这个不一样，它这个泡不开。所以产品质量的问题是一个大的问题。真的，茶叶的品质讲水深海。我们炒一下看是什么样子，不能洗茶的啊。吴姐，快把我那锅给我拿来。不能洗。不能洗。如果洗茶的话，这个洗了以后就，我早上弄了2个叉子，还这样子炒的。我后头洗嘎子。你就喜欢小时候就喜欢吃那个鸡爪爪，他看着这个他就说像一个鸡爪爪。这个要炒很久。至少半个小时。我这样子翻几下，然后感觉那个炒的香味就出来了。不要放太大的火啊！要茶炒糊了，你爸爸要骂你的。我说炒不好，等一下本身我就不会炒，等一下把这所有的气就撒在你身上。
这个按道理讲，我这个应该是炒废了，真的火太大。为什么炒茶现在不像那么传统的工艺来去做？就是这个火控很难去把握。我这个等于是炒熟了，感觉失败了。所以这个制茶、炒茶还得要交给专业的人士来做。各位炒茶大师，帮我看一下这个是不是已经废了？能炒白吗？不行了，我看这个就不是那个样子。它里面有没有白汤？没有，这个本来好像有就是一点点看。那个是烧叶烧的，估计是炒废了。应该是你炒几下的原因。我就炒那么几下啊。就那几下，我就给翻坏了。因为它烧火。下次再炒，不是我炒不好，小吴炒坏了啊。失败了，第一次炒茶以失败而告终，要多学多做。我准备明年把这个地方种个几10棵，然后天天炒，我看它炒的好不好炒，好吧？